一条全台湾最热情的道路，沿途风光多彩多姿。只要用心体会，就能感受到南台湾的动人节奏。浓浓的度假风哦，哇塞，这个 view。对对，最后一块上去了。好，这条平峨公路就是全台湾最火辣、最热情的一条公路。我们火辣程度从外太空到内车厢，你可以看到，辣妹、帅哥，要什么有什么，是不是？是，没错。我们等一下是去哪里？我们等一下去海边冲浪。来这边平峨公路来，肯定就是要这样玩，对不对？想要看多火辣，来找飞哥，就可以看到美女，不要乱开玩笑，兄弟，他今天没有男朋友哦，你今天没有？哎，那我单身。那收工。马上我们可以先聊聊天，一下吗？我们去海边谈心，好不好？那就出发。Let's go。大家稍安勿躁，不要一看到蓝天白云、碧海艳阳就失控了。说到这条台26线，很多人应该都非常的熟悉，通称为平峨公路或是嘉峨公路的它，是南台湾环绕恒春半岛海岸的省道公路，所以又称南部滨海公路。沿着绝美的海岸线，就能来到国境之南，回归最自然的内心，享受阳光和海的召唤，放下一切的烦恼，跟着世界第一等来一趟充满热情又疯狂的平峨公路之旅吧。现在这个位置是在我们今天在嘉乐水，因为我们今天南湾的浪有点小。今天怎么样？今天浪况？今天不错哦，今天浪况很顺，今天风很小，舒服服，风很小，它这有点长板浪，顺小小的。算初阶，初级班，很好练习，很适合。对。你们之前有冲过吗？没有，从来没冲过。说到咱们飞哥，相信在垦丁及冲浪界已经是无人不知、无人不晓，对冲浪活动的推广及教学细心认真，都是有口皆碑啊。就算你是连浪板都没摸过的新手，在他的指导之下，马上就能体会冲浪的乐趣，进而爱上冲浪。到中间，左右手抓住板子，把身体撑上去，脚跨上来，左右手抓住板，对准下巴的位置。好，来划水，我们左右划水，划水哈，对，左右划。那个来咯，要注意哦。好，小刚来划水，划水，继续划，再划，再划，站起来。说到嘉乐水，可是全台湾最好的浪点之一。主要的浪区在河口及左侧的峡角，由于地形非常一致，浪况稳定而多元，不管是新手还是老手，都能在这里尽情享受冲浪的快感，也因此成为世界著名的浪点。不过来到垦丁，除了水上活动之外，找一间充满异国风情的 villa， 享受度假的慵懒氛围，当然是一定要的啊。浓浓的度假风哦，哇塞，
吧？刚才这边看已经觉得哦，它这个大门是可以打开，然后把车开进来，就跟自家院子一样。一转过来，哎，这个好舒服哦。这样就对了。来垦丁就是要这样子，尤其你看它这个整栋的颜色啦，因为台湾很少人会用这种颜色哦，这种颜色，然后这种磨石墙，这种很北非风情。开门喽！哦，哇，欢迎光临！哇塞，太舒服了啦！哦，它这边还有这个光让你这样透进来，就不会完全挡死。哎呦，好舒服哦！这个床好软，很有弹性。哇，非常宽敞哦，非常那个通风的感觉，就直接可以从1楼好几个门这样可以出来。Villa 外墙有许多大型仙人掌植栽，装潢设计更是充满异国风情，让人不用出国就仿佛置身在地中海国家。而且在度假风情中兼顾个人隐私的周全设计，不仅得到 CNN 推荐台湾必住10大民宿，更是许多名人的最爱哦。首先在外面你看到这个 view， 整个垦丁就是要来看海啊，一清二楚，过个马路到了。好，哇塞，颜色也让你觉得好舒服。然后光看这种立灯，用心在这种很多小细节的地方，它连这个洗脸盆、洗手台这边全部都是类似像这样拼贴马赛克的，这个味道就很足，非常的北非风情哦。包括这个金属的，它的质感或它的这些花纹，这种时候。怎么可能没有地方给你泡澡呢？底下有一整片的项目，待会你下去看就知道。而且我们甚至有大只的牛港生，对，郭大哥对牛港生。那你看到他的时候，不要太激动。你们看到后面怎么一群过来的，感觉有点恐怖，盯着你，然后这样子往前冲。英文版上线啦！跟全世界分享台湾最棒的节目，快订阅，每天爱你多更多哟！感谢，因为有你们，我们的旅程更精彩哦！世界第一等，哇，这边也有淋浴的，这边完全是镂空哎，这边上面没有任何遮蔽物，就是哇，跟着你的另一半在这边。泡着澡，就这样子，亏嘞哦！看到第一排的海岸风景，然后微微的风这样吹着，这个不管春夏秋冬，我觉得来都很适合，因为垦丁可能冬天也不会冷到哪里去。Villa 对面就是垦丁最著名的地标船帆石，海天一色的无敌美景就在家门口。光是一整天待在民宿耍废就是一种享受啊！不过，若是要说到平峨公路上最经典的美景，那就绝对不能错过沿途海面下的景致啊！郭大哥在这垦丁多少年了？哦，从小在这边长大的。从小就垦丁人，除了当兵以外啦，那就是因为。可能跟保育有关系吧。我觉得我们既然在做这个潜水，我们应该把保育做好，所以我就开始从事这个休闲潜水。这个开始很特别，就好像是一条鱼，你买来吃300块你就吃掉了，可是这一条鱼如果摆在海里面，大家一直看，每次我就花2500来看这条鱼，花2500来看这条鱼，这条鱼就价值宝了。对，这个感觉是听说也经过一段辛苦的过程。当然，渔民的生活，他就是要抓鱼。是，我们做保育的，我们是要把鱼保护好，就是不要让你抓鱼，就一定会有冲突，开始就会有摩擦。是，但是慢慢的就是我们保护区规划起来，一些比较老的长辈他也能接受了，因为把鱼养大了，他一定会往外游，就让他们去把大的鱼抓走，小的鱼留在这边，就变成开始慢慢已经有这个保育的观念了。对，当然不完全说有，但是已经最起码有60-70%的人已经认同这个。
说到台湾周围海域的物种，总计有7300种以上，鱼类、软体动物、珊瑚及龙虾的种类丰富度都是世界排名前10%哦。而垦丁已知的珊瑚种类更高达221种，多样性居台湾之冠。要说这里是世界级的潜点，绝对是当之无愧。其实现在可以看到。前面那边就是核电厂嘛，对，没错。对，然后我们旁边这边就是它的等于算是排水口。对，因为我们这边是保育区的关系，对，所以呢，我们底下呢会鱼非常多。那我们会叫那边叫喂鱼区，这边叫软珊瑚区，底下有一整片的软珊瑚，待会你下去看就知道。而且我们甚至有大的明星的牛港生，对，郭大哥牛港生。那你看到它的时候，不要太激动。后壁湖顾名思义有家屋后的湖的意思。除了有恒春最大的渔港以及最大的游艇码头之外，后壁湖也因为水质清澈、沿岸的礁岩风光以及丰富多元的海洋生态，成为观赏垦丁海底世界的精华地带，而吸引了许多人来此进行潜水活动。世界级潜点的美誉果然名不虚传，珊瑚的种类让人眼花缭乱，各式各样的热带鱼更是围绕在我们四周，让人又惊又喜。还有大型的明星鱼牛港僧和大家一起悠游，就连难得一见的海龟觅食也能看得一清二楚。我想也唯有感受过这样的海中世界，才能更体会海洋保育的重要性。哇，没想到这边下去海里面这么漂亮，有看到小牛。然后如果教练说光再漂亮一点的话，它的那个蓝色的那个荧光会更美。但下面已经让我非常惊艳了，各种珊瑚啊，软珊瑚、硬珊瑚，然后有砗磲贝，好大，你知道这个就是水质干净，然后它做保育做得好才会，而且鱼都绕着你走。平峨公路果然是全台最热情的一条路，不管是南洋风情的 Villa， 浪板上热血沸腾的冲浪手，还是海中亲近游客的各式鱼类，都因为有像郭大哥这样对恒春半岛付出热情、付出心力的人们，而让这里展现出不同于其他地方的特色与活力。在里面的都是比较特殊的，怎么说？怎么说呢？有的吃的太胖了，对，有的是刚才讲吃太胖，对，那有的是他现在心情不好，那可能会不喜欢跟别的鹿住在一起。那有这样子的，也有。好，来，这到了，我们这一只是吃太胖的，是不是？对，它就是我们的粉圆呐，粉圆，不小心就讲错了，你看，来。是它这个被隔离起来，是因为它太胖吗？对，它现在正在减肥当中，所以隔离起来减肥啊？对。但你们怎么去判断它是兽医？哦，对，我们会跟屏科大的兽医去做结合，那让他去做一个就是帮我们一起来共同判断。那你刚才说还有那种什么心情不好，就是心情不好的话就是那一只哦，这只叫摇摆，好，这个跟你介绍。摇摆心情不好，它在群体当中啊，它都会去攻击别人的话，但在我们就是当它放在它自己一直在里面的时候，它会咬它自己的毛。跟这个你介绍一下，所有人看就你是谁？哦，他是我们的大王。好，那因为他现在头上那个是什么？鹿茸。鹿茸好帅哦，好漂亮哦，很帅哦。就看到食物，它就会一直贴过来，不会像刚才那样不理人。而且它这样摸，它真的会头这样子弄下来给你摸。对啊，它就是舒服啊。如果是点头的话，它就是要威吓。哦，点头是威吓，就是人家说鹿会敬礼，那个其实是不好的。哦，代表它其实已经有不开心了，被警告了。对。那这个啊，水鹿它有另外一个名字，大家都知道就叫四眼鹿。四眼鹿，有没有发现它的那个泪腺体很大，很深？它生气的时候会打开来，生气兴奋，然后就会打开来。这里是全台第一个人工复育、驯养并开放近距离接触的梅花鹿生态园区。不同于野生的梅花鹿，它们有自己的种植牧草的农场，
占地广阔、开放的活动空间，甚至还有待产室，可以让梅花鹿受到妥善的照顾。也因为可以与梅花鹿近距离接触，又被称为台版的奈良公园。能够感受到压迫感吗？台版奈良的，但他们还好，就是不会像那个，如果你去奈良，他们有些很凶啊，对，很漂亮，你看它的花色。这是已经换完花色，这已经换完。那你看像它就比较丑一点，正在换，正在换。你看这么多嘛，因为我们的老板啊，他们的亲戚本来在养这些梅花鹿，那个他们要收掉，他们不想做。是。那这些鹿的去向就只有2种，一个是到另外一个繁殖场继续繁殖，对。那另外一个就是全部杀掉。哦。对，那老板们想说，那我们不如就把这些鹿接过来，那把他们照顾好，给更多人认识他们。看看这里，不管是大朋友还是小朋友，能有机会这样亲近梅花鹿，大家的脸上都洋溢着幸福的笑容。梅花鹿更是热情的给予回应，虽然知道是冲着食物而来，但也让人忍不住会心一笑。这个小草坪区你看好舒服哦，而且很可爱。你看你后面鬼鬼祟祟的走过来了，你有看到后面怎么一群怪物，感觉有点恐怖，盯着你，然后这样子往前冲。没有，他们会叫，他们会想要跟你要吃啊。好了，没有，我现在没有，好不好？对啊，吹2声就可以了。冲过来！好，你可以倒在地上。这一只 Simon 真的很贪吃。直接撒，没有 ，Simon 不要往上面看，下面在地上。那我们这边的梅花鹿比较漂亮，是因为中间的黑线会比较鲜明，像那一只就很鲜明，这样到尾巴，区域性的长相不同。那台湾的梅花鹿的亚种是属于比较大型的，那日本那边的话再比台湾小一点点。梅花鹿也太可爱了吧！一副既期待又怕受伤害的表情跟动作，让人忍不住想多喂它们2口。不过鹿吃饱了，人当然也不能饿到。这里限定的鹿烧鸡蛋糕，有着梅花鹿的造型，同样受到大家喜爱，绝对是屏鹅公路上最疗愈人心的景点。这边呢，其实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啊。这边龟山其实台湾历史事件有一个很特别的地位，就当初牡丹社事件的时候，日军就是从这个地方龟山下面的社寮登陆的。所以其实我们这一看得上去啊，龟山这边已经建好步道，但是它当初这边其实是算是一个非常军事管制地带，然后算是军事的要道啊。但现在呢，我们来这边呢，最主要是带你来看这边非常有名的日落。你可能会想说，来这边感觉大家都是去关山看日落啊，那你就浅了。我跟你讲，上去龟山你就知道，这边的 view 绝对不输关山，不要再去人挤人，好不好？我们分流。龟山顾名思义，就像一只乌龟耸立在台湾海峡和恒春盆地之间，扼着保利溪与四重溪的出海口。早年因地理位置重要而设有军事碉堡坑道。哦，真的是一个制高点。碉堡。漂亮哦！而且我觉得我们很幸运，前面只有一点点的雨。这是什么鱼？这个大口逆钩身，讲讲龟饼。石斑啊，这虾米？海嘞。煎鱼下英文版上线啦，跟全世界分享台湾最棒的节目，快订阅，每天爱你多更多哟！感谢，因为有你们，我们的旅程更精彩哦。世界第一点。隐藏在浓密树林中的军事碉堡，依旧坚固戍守山头。然而少了战时的肃杀气氛，现在就像游客旅程中偶遇的惊喜，在忽明忽暗的坑道穿梭，就像一场即兴的秘境冒险。应该就这边了。哇塞，水哦！我跟你讲，做好心理准备，这边一弯出去真的不得了。哇塞！这个 view， 天哪！我的妈，惊呆了！美翻，一览无遗耶！你知道会有一种莫名的感动，会有一点起鸡皮疙瘩的感觉。
然后这边就是他们讲的可以看日落。这边看起来，因为我自己也去过关山看过几次日落，感觉不一样。关山当然高度更高一点，但关山是开车其实就到了，然后你再走一小段，旁边那边就是现在已经非常大家都很清楚知道他看日落啊，还有一些小商店卖吃的喝的，对，人声鼎沸，对。但这边我觉得你要走一小段进来，像最近大家都很喜欢去爬一些登山步道啊，去户外爬山走一走，然后再到就你经过这个过程，再看到最后的结果，这感受跟你直接开车到那边又不一样。穿过浓密的树林，来到仁寿台，视野瞬间豁然开朗。由于这里可以俯瞰出海口，又能远眺中央山脉，更是欣赏龟山日落的最佳景点，成为游客热门的驻足地点。很漂亮哦，而且我觉得我们很幸运，前面只有一点点的云，而且很安静，有虫鸣鸟叫啊，然后配着那个日落，然后还有一些小伙伴们。但你可以看得出来，就是这边跟关山的人数的差距。然后其实去看过关山就知道，关山的那个日落也很美，可这边会享受另外一种宁静的感觉。这种都是非常非常棒的景点，就带你的外国朋友来，或是你在 YouTube 上面看到的外国朋友，对，欢迎来到这边看到这种，就绝对是国际级的美景。太幸运了！由于海面上一片云也没有，可以清清楚楚看到火红的夕阳一寸一寸慢慢地沉入海中，伴随着微微的海风和清脆的浪涛声，也难怪古人会说“夕阳无限好，只是近黄昏”。就是喜欢这种自然放松，白天就是海上啊，然后晚上就是这样子。这是我的家，对，我的民宿。很舒服哎，那我们要不要先来一杯？先来是不是？好，不啰嗦，先来。喝了我们再上，好不好？好，美食虽然在前面，但是先解渴一下。好了。飞哥介绍一下。好，我告诉你，这个是我们这边的苦螺。为什么它叫苦螺？是它的尾巴的地方吃起来会抠干的那种。对，因为它都吃海菜，它都吃 seaweed，它的头在这边。对，把它打一下。好。就打出来了，哇！它的头敲就掉了。对，然后擦它一下，然后把它挖起来。哎呦，哇塞！黄金比例，你要不要沾一点这个 sauce？ 我讲内行人就是要把这个留下来啊，吃下去，很好吃。苦干，重点是没什么沙哎，这里面是烧红的石头。你要放多少？全放都可以。哎呦，可能不能放太多了。好，没问题。小心哦！哇塞，这是什么？大家就好，我们要给它盖起来了。整罐米酒下去，你看它很疯狂在滚，没有任何调味，就是直接这样子，不需要调味。这一道菜不需要调味。哇，好香哦！哇，留下来，不要浪费。我看看。哎呦喂！哎，这个部分不能丢啊，千万不要浪费。淋上去，还有就整颗头都在，然后你的第一口就是这样。哇，这个吸进去那个大黄金，浓郁。到这个热情的虾肉，太肥了，哇，好扎实哦。你蘸一下我们的 sauce， 好，这个半口原味，很可以，原味应该就100分了，很可以，飞哥推荐的料理果然充满在地风情，滋味更是好吃到爆表啊！不过听当地人说，在恒春半岛还有个经营了30多年的定制渔场，也同样是在地人吃海鲜的首选哦。现在他们其实直接这样吹啊？对啊。这边有钢缆拉着啦。对，早上6点出去，6点8点回来，下午3点出去，5点回来。这个季节什么鱼比较多？有港生啊，我们前2天有天抓9吨，一次9吨。对，这个不一定啦，有时候就是一次出去就好几吨，有时候是可能就几只几尾，对。那个手指头都算是。对，定制渔场就是这样。对，然后但它就是对环境也比较好了。
定置渔网算是一种陷阱，以诱导的方式捕捞，适合在有黑潮经过的地方使用。而且根据研究，跑进定置网的洄游性鱼类只占总数的0.3%，不会造成海洋资源枯竭。梭鱼，回啊，哦，很大哎，梭鱼，是不是？哦，这是什么？好，这水油，对哦，就更。这是鹤蛏，鹤蛏，哈嘎提，对，哎好。啊，这是什么鱼？这个大口逆钩身，然后回并。放在地上，然后客人挑一下。哦，直接倒在地上。让客人挑自己想要的鱼大小。这下个是煮菜煲做个食的，啊，人唔煮。哦，这是在地。系啊，我在地人啊。哦。系啊。你在外拢食。你又跟煮汤来，跟迄个圆啊。鱼较肥。啊，变哦，啊煎啊。大哥，这全部都你自己要的。对。石斑啊，这虾米？海嘞。这个煎什么？煎鱼架是。家己煎。家己煎。这有要沙西米的我也买沙西米要用对酱。这沙贝肉你看它会都会贵。海里我还自己一个人。好，来4100。这样4100哦，哇，修干。好，所以老板娘你们也帮忙，就是看要怎么处理啊，对。阿姨这都会讲处理啊，这拢样菜啊，看你要怎处理，爱就来处理。好。对。8点不到，码头上早就站满了等待的饕客。只见渔获刚卸到地上，大家二话不说，立刻上前，眼明手快地挑选心中的目标。也由于事前并不知道会有什么鱼种上岸，所以更增添了买鱼食的乐趣。试试看啊。细点嘛，哈，哎，你可以看到它这个颜色有没有？煎鱼红红的，它特有的这个颜色。有够冰吗？可以耶，可以啊。口感果然是精煎的，因为它那个肉味糊的，就很有韧性、有弹性的。 Q 的。对，这嘛是多厉害。这个也是哦。很甜呐。好甜哦。偏北的比较软，这边比较脆。哦，我刚才听说你们这边帮人家就客人如果买鱼啊杀，你们都是用海水冲啊？对啊。你们不冲淡水？海水方便啊，而且比较保鲜，还有咸度在。对。你有时候像上次海水浪太大抽不起来，用自来水，客人马上就吃得出来了。它有那个自来水的那种氯啊什么的味道哦，真的啊。所以回去它已经本身就有一个淡淡的海水的咸味了。都建议客人回去不要洗，直接就冻起来，然后稍微要煮的时候稍微冲一下就好。这肉质怎么这么弹啊？然后鱼皮很厚，慢慢的胶质，就是这种黏黏的、弹牙的口感，都好好吃哦。你看我这样夹一整块哦，肉都不会松散，不会松掉，直挺挺的。现捞的海鲜滋味就是没话说，也难怪只要渔获上岸的时间一到，码头上立刻人声沸腾。渔场还贴心的提供冰块保鲜，就算外地人也能安心购买新鲜渔获。不过上天带给恒春的海洋宝藏可不止如此。我真的很怀疑，这种地方居然会有盐花，全部满满的礁石哎。来阮茶城，你就要会向跳 logo， 但是要注意就是脚下的珊瑚礁。哦，不要受伤。对。所以跳 logo 的意思就是在上面这样子，就在上面跳来跳去，寻找那个珊瑚礁湖穴。哦，我懂，反正就是你去海边，它如果有一个小水库啦，它如果就反正浪打进来，它留在那边。然后就等于是有点也是像盐场一样，它就自然晒。你可以看到现在这个白白的应该都是盐巴啦。好吧，这个盐巴，这个就是太干了，里面会有很多的杂质屑，所以不适合。我们要找里面有水，然后上面有一层薄薄的盐结晶的盐花嘛。对，我们就找好奇的，因为
盐花有些风一吹就没了呢，很多窟窿里面都有水啊。这个有没有跟刚刚不一样？你觉得嘞？哦，我们要取的呢是这个有薄薄的，像冰块一样。上面呢，我先用一个给你看哦，你就这样子。这个就是盐花吗？对，它就会像一层冰块一样。哇哦！有没有很神奇？有没有非常薄？非常薄，随便一下就断了，风一吹，等一下可能就会断。哇！等一下，拍子，真会断。你有没有觉得它是2层？对，你可以看得出拍子还是有点断，但你可以看得出来，有没有它是2层天然结成的这样2层，然后你可以看得出来上面的这一层比较细一点点，下面的会再粗一点点。后湾的珊瑚礁岩地形为天然海盐提供了最佳的生产场所，这样的盐又称为孤老石盐。听老师说，这些晶莹剔透的上层结晶盐就是法国人所说的盐之花，而其他未完全蒸发的海水就是人们口中的盐卤。不过来到后湾潮间带，还有其他好料可以采。这边拢种野生的孔雀蛤，阮自世界那的拢伫遮咧咧掠呢，这就是珊瑚草。这个你就这样子拔起来就好了。对，已经嘛刚在长，它是那个夏天的时候才长的，冬天它是不长的。冬天就没了。它刚刚在长出来的时候很嫩，你看。啊，这碎了不？哎呀，有的大的小的。这好难拔。不会啦，摸摇它就起来了。哇，你也看到了吧？那个。就有在。对，就长这样子。得天独厚的环境让后湾社区拥有上天赐予的宝藏，目前也正在施工，将先前错误工法的消坡块移除。相信不久的将来，后湾就能再度拥有一大片纯白沙滩。不过在此之前，这座迷你跨海大桥也是目前最经典的拍照打卡景点，千万不能错过。140cc， 对，盐卤放到干盆里面去。好，那要拉很高倒。我们慢慢倒，慢慢拉高。好哦。好，来。其实这样倒的过程中，它就已经要转圈。对，非常的充分的让它结合了。对，均匀不间断。均匀不间断。对，均匀不间断，慢慢拉高哦。天哪，好简单的几个字。均匀不间断，慢慢拉高，让它有冲力。好可爱。英文版上线啦！跟全世界分享台湾最棒的节目，快订阅，每天爱你多更多哟！感谢，因为有你们，我们的旅程更精彩哦！世界第一等，这不利亚挡哎！要慢慢拉高。好，慢慢拉高。对，不间断哦。不能间断。对，均匀很重要。哦，再拉高一点。有没有？我这样拨已经上面已经有点结，变豆腐脑了。看得出来哈。没想到用最传统的盐卤制作豆腐，竟然如此高难度，但也更让人期待成品又会是如何呢 ？Open！ 哦，这么紧啊！好来哦，噔噔噔，哇，冒着烟。好，要用这样子，然后把它翻过来，对，翻过来就可以看到它整个正面。这样放着，对，放过来。好，一定可以。我已经感受到它是它的碎啊碎，哎呦哦，哇，好漂亮！没想到后湾社区的老师们个个卧虎藏龙，手工豆腐、豆腐乳搭配在地红人皮蛋，鹿角菜搭配小黄瓜凉拌，再来个爆炒云雀蛤，满满一桌属于后湾特色、健康美味又营养的料理。也正因为在地人付出热情与用心，善用大地赐予的资源，才让我们有机会品尝到这样的好味道。而且不止在海边，就连四重溪里也藏有恒春最著名的特产。就大哥，这一条就是他们每天都要走的鸭道，是不是？对呀。啊，这一期你自己去把它弄出来的？没有，鸭子走出来的。第一次听到这条路径，现在鸭子自己走出来的。在前面，好多哦！
这样子总共多少只啊？我们大概有2000只左右，因为我们要考量到一个问题，就是这一种自然农法，它的饲养方式是跟环境最结合，就是利用一个无污染的环境去饲养，这是对动物体最适合的生长方式，最接近它们原本的生活模式。但是有一个问题你要考虑，就是说环境它是一定有一个可承载的量，当你饲养超过它可承载的量的时候，它环境会慢慢走到恶化污染。对，大概接近50年。我们民国64年开始养鸭，就在这个地方。对，从我爸爸的手上到我第2代，到我儿子再接第3代。我现在3代了。对。啊，什么时候开始改采这种什么自？我们从头到底都是这样子。啊，爸爸那个时候就是在这样子。对，这个是最传统的养鸭方式，只是不是我们变，我们没有变，是别人变。现在的养的都改成，因为要追求所谓的经济规模。最新的是关在笼子，以前是要圈养。就是关在一个水塘里面养，那现在更近的、更工业化的，就是关在里面笼子里面跟鸡养，所以这个对动物体是很差的。这不是它生长环境嘛？对，这不是它的习性嘛？对环境的尊重以及对产品品质的执着，正是潘大哥坚持使用自然农法的原因，让车城特色的红人咸鸭蛋，除了营养美味之外，更让人吃得安心。因为你可以看到、听声音啊，你看那些活动力。鸭子非常的感受得到，它是非常的健康。来了吗？好，我不要再动了。上来。好可爱！我看到，果然都走这个鸭道上来了，满满的全部都是。也太壮观了吧！2000只鸭就像行军般整整齐齐地走在鸭道上，让人见识到自然农法下才能看到的特殊景致。然后就这样放进来。对，我们就把它放进去，然后再来就是裹上一层土。只是轻轻这样转一圈而已。对，就是上面也不要让它太多，就这样。我们会稍微把它甩掉一点点。好，然后我们就把它放在袋子里面，这样就可以了，这样就好了。那以前的方法，他们会再裹一层稻壳，让它保湿，主要是保湿作用。OK。啊，因为像现在我们是用袋子，因为袋子你一次可以多一点，然后袋子洗一洗还可以再重复使用。OK。那像这样子，它一般这样裹好以后腌要腌多久？像我们在贩售，我们会抓12到15天。那当然自己来做的话，你可以控制。像有些人说，我要吃出油的咸蛋。听老板说，在腌咸鸭蛋前，得先收集车城当地具有粘性的红土，依比例加入盐和水，充分搅拌后才能进行腌制。那这个咸鸭蛋是什么差别？像这个我们现在有做2种咸蛋，一种就是12到15天，就是正常一般大家知道的，对。然后一种是大概18到20天，对，颜色比较深的就是已经有那个钠跑进去了，咸度比较高。对，这个就咸度比较高。那如果到它完全到中心，它就开始出油。先吃蛋白，蛋白咸度应该会比较低啊。不会太舒服哦，温润，舒服，不会。因为有些外面那个你说虽然说12天15天我不知道，但一吃下去你就是崩来，对。因为其实像我们这个最主要的原因，是因为不是说做不咸比较好，而是你敢做不咸的就是比较好。因为如果说你做不够咸的话，它的腥味会跑出来。对，我正要讲，这个蛋黄厉害，香，不咸，真的不咸，但是很香。自然农法加上传统腌制手艺，吃起来的咸鸭蛋就是不一样。也难怪，虽然获利空间有限，但潘大哥仍然坚持这样的方式养鸭及制作咸鸭蛋，就是为了让大家能吃到美味又安全的鸭蛋。什么叫做3味蛋？我听过3色蛋啊，3味蛋是什么物件？它是一颗蛋，它做了3种味道啊，3种味道，它里面有咸蛋、皮蛋跟卤蛋。这什么东西啊？这我直接猜哦。看它，你不可以骗人哦。没有，还有生产专利的。
哦，哎，你看打开来很像那个茶叶蛋吗？卤蛋的颜色，卤蛋的颜色。OK， 好，这个卤蛋第一层算是外观上面 OK。嘿，咸蛋黄，对，皮蛋黄，卤蛋白。怎么做的啊？这个太神秘了。卤蛋白，哦，没有意义。这个最奇妙了，咸蛋加上皮蛋的蛋黄同时存在。对。咸蛋的味道，咸蛋黄的味道很香。皮蛋的味道，直接吃吃看啊，好奇特哦！它的口感，因为它基本上是干的，所以它口感还是比较接近咸蛋黄的口感。但是咸蛋的味道吃，后面会顶出皮蛋的味道。3味蛋也太特别了吧！或许就是对鸭蛋的热情，让潘大哥一家人全心投入养鸭事业，更让车城4重溪的红人鸭蛋能闻名全台。不过，若要说到屏鹅公路上最火辣热情的地方，绝对是非这里莫属。跟着我转过来。哦，你有没有看到这个？这个非常日式的啊，日式的建筑风格呢。啊，我们的造型也是日本的啦。啊，来到这边，你仿佛来到日本一样的，就跟出国是一样的意思啊。啊，我们的内讲在这边，哎，来，不要客气啊。哎，要什么谁？多说，哎，帮我蹭见面。你好。哇，这个外面的造景，整个装潢超级日式哎。对啊。你们这个是完全，这开多久啊？在这边？我们这边大概有80到100年了。那听说这边很有名，就是以前是有过知名人士来泡。是在日本天皇的弟弟，他来这边度蜜月，他们之前泡汤的地方现在都还有。4重溪温泉早在日治时期就与北投、阳明山、关子岭并称台湾4大温泉，而在清光绪年间即被发现属于沉积岩分布区，因有天然温泉自地下涌出，所以古称出汤。而令人惊艳的是，只要从大马路上转个弯，巷子的尽头就是纯日式风格的温泉饭店，让人有种1秒出国的错觉。你可以看到它现在这一栋建筑。是它这间温泉会馆啊，最一开始的主体建筑，完全没有移动过。哇！世界第一英文版上线啦，跟全世界分享台湾最棒的节目，快订阅，每天爱你多更多哟！感谢，因为有你们，我们的旅程更精彩哦。世界第一。哦，好舒服哦！虽然我想说，你们一定会想说啊，这么热的天气在泡这个，会不会太热？现在这个池大概39点多嘛，我觉得 OK， 很舒服。然后它这个闻起来没有那个硫磺味，它的泉源是碳酸氢盐嘛。哦，我的宇治金石。是不是很漂亮？非常日式传统的这个宇治金石冰，而且在这个温泉旁边这样子吃，很浓，它的抹茶味很浓很香，然后不会甜，真正的抹茶，因为吃得出来它微苦。它这家的宇治金石啊，非常有名。就是来泡汤的一定会来吃，你不来泡汤的也会来吃。这一趟屏鹅公路之旅，让我们感受到屏东人的热情活力，在大自然丰富的生态中，努力激荡出不同火花。这种火辣辣、认真过生活的方式，值得大家一起来好好感受。是回程的时候拍完回去，刚好查到哦，就在旁边有一个新的这样子的打卡拍照的热点，所以我们就跑来这边，真的很漂亮，很幸运。而且火车蛮快的，火车没有几分钟就南上北下的就一班车。真的有
这边不用教，怎么都可以拍得很漂亮，怎么拍都美。还有鸟，看到凤凰树就想到，毕业季要到啦，各位应届毕业生们，祝你们毕业快乐，鹏程万里，找到自己的梦想，然后勇敢往前冲。喜欢吗？记得按赞加订阅，还有开启